Hello，兄弟们，你们好啊！今天咱们来修一张微星的红龙1070钛金卡啊。根据客户描述，这卡的故障是玩游戏帧数很低，然后就算看视频的话也非常卡。这东西啊，一般情况下都是功耗方面出了问题啊。这种情况应该是没有短路的，咱们直接上机给兄弟们复现一下故障啊。微星的1070钛，咱们上机看一下啊。目前的显卡是已经成功点亮了，驱动已经打好了，1070钛微星的。8个 G， 咱们看一下这个 GPU 的参数啊。这边的基础频率是1607，这边的超频是到1683啊。然后咱们看一下详细参数啊。我在这里放了一会啊，咱们看一下，现在它那个核心频率啊，我现在没有负载啊，是锁在139。然后咱们看一下这下面的这个功耗啊，它现在竟然达到了390瓦左右啊，这个功耗很明显是不对的啊。这种情况给兄弟们跑下天先看一下，就是它高负载起来的话，咱们看一下频率有没有变化。已经开始了。兄弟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甜甜圈的帧数非常卡啊。这个帧数的话只有6啊 ，FPS 只有6啊，这肯定是不对的啊。这边频率，核心频率锁到了139，显存频率锁到了202，都是不对的。按照这边参数看的话，核心频率最起码在1600左右啊，显存频率是在2000。现在的话，它只跑到了139，一个是202，这边 TDP 功耗 TDP 啊是219%啊，这边功耗更达到了395瓦，接近400瓦的1070钛啊，这是不对的啊。这种一般情况下就是那个功耗方面出了问题啊。给兄弟们跑一下这个鲁大师吧，这样看分数更直观一点。鲁大师也是一样的，这个画面非常卡顿啊，这边的 FPS 啊只有2点几啊。鲁大师的分数也是离谱啊，竟然只跑了3万分啊！这种情况一般核显都比他跑得多啊。鲁大师现在1070钛只跑了3万分啊，这种情况咱们来修一下吧，拆开显卡看一下。显卡已经拆开了，这种情况功耗问题的，咱们首先是查找功耗管理芯片啊，这地方就是功耗管理芯片啊。咱们也很明显的看到这地方都是有焊油的，这个芯片也是动过的啊。看来这个兄弟也找维修师傅给修过了，但是上一家师傅应该是没有修好啊。咱们来看一下吧，主要还是检查这里啊，咱们再从头重来一遍，看咱们能不能把这个搞定啊。咱们先来量一下这个管理芯片附近的元器件有没有组织异常的，看一下这里。这里看一下啊，这个是34，好像没问题。这个34没问题。这个是67啊，这个好像有点不对啊，67、70啊。正常情况下，这3个组织应该是基本上是一致的啊。现在这3个都是正常的，这边是70，有点不对啊。咱们再量一下吧，再量一下其他的。这个角看一下。422没问题，422没问题，这2个没问题啊。还有很多电阻我们要测量一下啊。看一下这里，有很多20欧的电阻，这个没问题，这个20欧也没问题，这个也是20欧，这也是20欧。然后咱们看这个，这是20欧，这个不对，兄弟们啊，这个都60多了啊，67了啊。这样情况下是3路供电啊，比如说1、2、3，刚好对应着1个、2个，还有金手指1个，3个啊，3路12伏供电。这个20欧的电阻啊有点不对啊，已经是接近70欧了，咱们把这个电阻换一下，有可能就是这个电阻的问题啊，导致了这地方偏高了。这个电阻咱们已经换过了，咱们再测量一下阻值啊。现在已经是34了，之前测量是68、70的，跟这边是保持一致了，这边也是34，这也是34了。咱们再上机看一下啊，看能不能好啊。这个散热器啊我就不装了，咱们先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变化。驱动已经打好了，咱们看一下，兄弟们，
现在频率已经有变化了啊！我虽然没有跑测试，但它频率已经可以跳动了。之前是一直锁在139，现在能跳到670。这边显存的话也是有波动的啊。咱们看一下这个功耗啊，之前什么都没有干，功耗就是达到了390瓦，接近400瓦。现在是低负载的话，就是待机的话，已经到了到了10几瓦啊，好像是 OK 了啊。咱们把摄像机装上去，跑测试看一看，看频率能不能起来，还有鲁大师跑分能不能正常啊？哎，它又到139了。咱们先装摄像机看一看啊，直接来跑甜甜圈看一下频率有没有什么变化啊？咱们开始。哦，已经很明显，兄弟们啊，这个放小一点啊，这个帧数啊已经起来了，已经达到了120多的 FPS 啊。之前的话没有修饰之前是只有6啊，那是非常卡顿的。这边的话已经很丝滑了，甜甜圈啊。频率的话，咱们看一下啊，频率已经达到了1700啊，不再是139的锁屏了。这边潜存频率也达到了2000啊，是正常的。这边 TDP 96、97没问题，功耗的话175瓦、180瓦，这个才是正常的1070钛的功耗啊。现在是 OK 了，就是一个电阻的问题啊。我本身以为可能一个老师傅修过以后，不好修的，结果他没有仔细一点，咱们仔细一点就发现啊，就这个电阻啊，它变质了，导致的这个功耗有点异常啊。咱们跑到鲁大师吧，这边甜甜圈的话已经没问题了，功耗已经起来了，不再卡顿了。咱们跑到鲁大师看一看，咱们可以看到啊，第一次没修之前啊，他是跑了3万分啊。咱们在这个分数上，咱们继续修过以后重新跑一趟啊。现在是30386，咱们跑。现在鲁大师的话已经很丝滑了，之前的话帧数应该 FPS 只有2.几，我应该没记错的话，现在已经到了70多了。3万分啊，原本是3万分，现在修好以后直接跑到了32万分啊，这个分数才是正常的1070的分数啊。这张卡的话就这样 OK 了，解决了一个小电阻问题啊，咱们下一期见啊。